Kelly Definer, welcome back！ 大家好，欢迎回到一周的视频工作室。上期视频我们一起了解了新西兰北岛的一些著名城市地区，以及他们的名字用毛利语怎么说。那这一期我们来继续看一下新西兰的南岛以及南岛的著名城市和他们的毛利名字。大家准备好了吗？我们开始吧。首先我们连接上一期讲的北岛被毛利人称作毛衣吊起来的大鱼，而南岛则被称为绿玉之水 Tawai Purnam， 在这里 Purnam 是一种非常珍贵的毛利玉。那南岛在传说中也被毛利人视为毛衣吊起北岛时所乘坐的船，而位于南岛之下的斯图尔特群岛 Stewart Island 也被视为毛衣船的船锚。在毛利语中，它的名字叫 Lucky Ula， 这个单词翻译为泛着红光的美丽天空。它名字的来源由于它美丽的自然特征，每到傍晚时，天空就会泛起美丽的红光。介绍完新西兰南岛的这两大主要岛屿，我们来看一看位于南岛的一些重要城市吧。首先，从惠灵顿坐船下来的第一个连接南北岛的港口叫皮卡顿 （Picton）， 它的毛利语是 Piko Piko Tanifa。Tanifa 在这里是龙的意思。毛利人认为 Tanifa龙这种生物对当地的河流、山川以及土地，它象征着保护这些土地、山川、河流的灵魂和力量。下面介绍的这个城市叫尼尔森 （Nelson）， 它以美丽的海滩以及充满艺术氛围的城市而出名。而尼尔森的毛利语叫 Fakatu， 是安定下来或者是安定的居住所的意思。我想介绍的下一个城市叫布兰汉姆 （Blenheim）。布兰汉姆的毛利语叫 Waido，意思是河流、水源经过的地方。单词中 Y 是水的意思，而 low 就是很多很多的意思，所以 Blenheim 有丰富的河流以及河水资源。再沿着海岸线往南走，是南岛的西海岸。西海岸是毛利人寻找毛利玉的主要地区，而西海岸的名称也叫 Waipurnam 绿玉之水。再往南走是南岛比较著名的城市基督城，基督城的毛利语叫 Aotearoa， 它的命名是以当地的部族族长 Tautahi 来命名，意思是 Tautahi 的领地。再接着往下，我们来到了库克山地区。库克山的毛利名字叫 Aoraki。据传说 Aoraki 是天空之神 Ranginui 的长子，由于他坠入了海中而化为山脉。Aoraki 奥拉基山，它是新西兰的最高峰。过了奥塔基山，再往南走，就来到了皇后镇。皇后镇是新西兰南岛的最著名的旅游城市之一，好多热爱极限项目的爱好者都会前来体验蹦极、滑雪以及高空秋千等。皇后镇的毛利语叫 Tahuna， 它的意思是浅水滩。继续向南，我们就来到新西兰南岛的另一座很出名的城市达尼丁。达尼丁的毛利语叫 Otako， 它的意思是孤独的村落或者是红色土地的地方。我们继续向南，来到了最南端的城市因弗卡吉尔，它的毛利语是 Waihopai， 意为充满泡沫的流水。这个名字形象生动地描绘了新西兰河流在汇入大海时的情景。我今天想介绍的最后一个南岛的城市叫布拉夫，它是新西兰最南端的城镇，可以乘船出发去斯图尔特群岛。布拉夫的毛利语 Motupuhui， 含义是长满了 Puhui 花的树丛。以上就是所有我给大家带来的新西兰南岛的著名城市以及他们的毛利语名称，大家学会了吗？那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啦，我们下期见，Ka kite Anna。